Hello，大家好，我是女巫孔醫師我係女巫孔醫師，大家好，大家好。咁今日咧就係有同各位約好咗話 lunch 呢段時間咧，我就會講一個係關於感冒點樣嚟嘅一個主題。好，今天我們是有答應各位說，這個時間我們會講跟這個感冒有關的。一般人認為這個感冒是怎麼來的？因為我們有在臨床也好，教學也好，發現很多人的觀念都有蠻大的錯誤因為我哋臨床又好啦，或者係教學生都好啦，我哋成日都會發現有好多人對感冒係有啲錯誤嘅觀念，尤其是大部分人會覺得感冒係傳染過嚟嘅。譬如我屋企小朋友咳咁佢傳染咗俾我，所以我都咳但係其實咧唔係咁嘅因為很多的我們學生也好，或是患者也好，他們常常來看診，或是學生我們在討論一些學生的個案的時候，有發現他們都會說，我感冒因為這小朋友感冒，然後他傳染到給我等等的但是其實大部分的感冒都不是傳染來的要記得大部分的感冒都不是傳染來的那是為什麼呢我們現在就會開始說了午安午安，不好意思因為其實我真的很忙，然後我忙到現在都還沒有吃早餐，然後肚子非常餓就是實在是太多事情了，所以有時候時間上沒有辦法控制好12點整可以開直播，今天就晚了一些所以各位真是不好意思唔好意思各位因為真係平時太忙，時間真係冇辦法 hold 得好好，12點正其實對我嚟講有啲難，啱喺銀行度趕翻嚟到而家都未食嘢添那我們開始進入主題。那關於這個主題呢，我們先舉兩個例子好了兩個最近發生的事情舉兩個例啦，呢排先開始發生嘅事嚟嘅。上禮拜上禮拜呢，我有一個學生，我們一樣每個禮拜都會開研討會嘛學生他就說他咳嗽很久了，那他自己當然來學習之後，他自己用藥效果不是很好，那所以我們就留一點時間同學們一起去討論他的狀況，看是怎麼樣去開處方比較好不好意思，允許我盤腿一下因為有個學生咧，咁佢就咳咗好耐啦。咁佢咳嘅話，一般嚟講都係叫感冒噶嘛。咁佢自己嚟學，其實佢都唔係嚟學好耐嘅。咁所以佢自己開藥唔係話開得咁好，效果都唔係咁好。咁所以就話我哋留啲時間嚟討論下呢個同學佢感冒咳嘅呢個情況開咩方咁樣啦。那當我們去問他的時候，我們會發現，他真的吹到風嗎？他真的是傳染嗎？其實病人自己都覺得自己是傳染，病人自己都覺得，但是我必須給大家一個正確的觀念。其實在臨床上跟我所有的經驗來看，包含我自己的觀察發現，大部分的病人他感冒咳嗽都不是傳染來的，大部分跟飲食跟壓力兩個是一個很重要的重點記得飲食跟壓力這個學生呢，他當然就是說，好像之前也是吃了什麼，我有點忘記了，他好像也想不起來，那也沒關係但是你會發現怎麼樣？當我們開處方開不好的時候，他是不是吃了一個偏性不合他的東西？他的咳嗽是會加重的，所以這個同學他在中間他用了一些藥，可能不是很合他的時候，他的咳嗽加重了這個我們在臨床上非常常見，就是說我們常常會以為說我一定是吹到風才會咳嗽，但是其實我們在臨床上會發現，很多人他吃東西加重是最常見的。比如說我們第二個例子可能會有一些飲食習慣上大家就會比較清楚，吃東西太上火的煎炸辣烤比較不忌口的。另外一個我們比較常見是，當然我們在用藥上如果用錯的時候，這個偏性不合他的咳嗽會加重，那這個時候病人他就會說我感冒加重了或是說我開始感冒。當然就是說剛開始感冒的時候不會因為你吃錯藥而開始感冒，
除非你是自己学中医了哈，不然的话，一般的感冒真的大部分都是跟饮食有关系居多。如果再加上你刚好那一阵子休息比较少的话，就会比较容易会有所谓的咳嗽、有痰、流鼻涕、鼻塞等等的一个问题出现。那这个同学他就是在吃药的过程里面，可能开方开的不是很好，所以他的咳嗽加重了哈。那再来呢，他后来就是来上课哦，他受不了了，因为我们在上课他就一直咳哦，所以他是咳得很严重哈，所以我们就会讨论他的状况。当然这个医案我们后面开什么处方，我想下一次再说好了，因为这个可能会有一些鉴别的一些诊断要点在里面，需要仔细的说明，所以今天我们先不说。那当然就是说这个同学我们讨论好一个处方之后呢，他吃了第一副就好很多了哈，原本咳到吐，第一副他就没有吐了，觉得缓解很多。那一直吃了5副以后，其实就没什么咳，就是说。像我们上课很明显嘛，他上个礼拜明明就是一直咳，一直咳，一直咳。那这个礼拜呢，他来，我好像听到2声吧，反正不多。我算是观察很敏锐的人哈，尤其是病人的咳嗽或是声音，我是因为我们是医生嘛哈，望闻问切很重要，所以闻诊我其实都有在注意学生的一些声音啊，他的反应细节的地方。所以我听到应该是大概2声到3声，不多。那当然就是说他吃药之后，我们就问他说，那现在咳嗽的状况怎么样？他就说一直讲话的时候可能会想咳，但是就好很多了这样。那当然后来因为这个咳嗽差不多就是减缓了，我们就请病人再换一个，把一些药拿掉哈，留一个基本放在那边就可以了。那这个是其中一个例子。第二个例子，我想是比较有参考价值哈。不好意思，我看我后面就不要讲广东话，我觉得我一直转有点困难哈。第二个是我们研讨会来了一位新的同学我们研讨会如果有参加密集班的话，是可以插班到长期班的。那这个同学呢，他有插班到长期班，他就是刚好我最近刚好是上火就是说喉咙觉得咳嗽、喉咙痛等等的啦哈，那他就说我感冒，他的叙述是这样子因为呢我们家小孩他咳嗽了，那我就被他传染，结果我也咳嗽了这样子所以我们全家都咳嗽了。那他的陈述是这样子，但是记得这个是大部分人的陈述。我们仔细去看他的实问的时候，就会发现他在这个感冒的过程里面，他的心悸是加重的。他说我原本就会心悸，但是这1-2个礼拜就是感冒的这1-2个礼拜，我的心慌心悸加重。那而且我口腔溃疡，原本没有口腔溃疡，我现在口腔溃疡，还有我耳朵呢这个地方可能有肿一块东西这样子哈，有个肿块这样子哈，也比较口干比较咽干这样子哈。其实你不用管那个病人他说的感冒2个字，在中医里面没有感冒这2个字哈，所以我们其实回到他的实问去看，他就是一个症状的加重，身体症状的加重，心悸加重了。这个心悸加重代表什么？他心氧不足的问题更严重，所以他心悸蹦蹦蹦乱跳的状况加重之后呢，这个其实是归之症哈，所以它会连带有上冲的感觉。上冲的时候，它会把身体的正气往上带，还有这个虚性搏动的热往上带，所以它这个热会往上冲，往上冲就会有一些上火就是热的症状会呈现比较严重、比较明显。那为什么在经方里面没有把痰作为主症？因为我们在临床上真的就是发现，你看到这个痰，你去这个痰，我们很多学生都知道，他们自己用这些药就是效果不好，有的会有短效，有的用久也不行。但是如果你依据他的这个实问，还有我们比较在意的一些，比如说心慌心悸你去用药我现在把它看成它就是一种心慌心悸的加重症，你去用桂枝这样子的药，它效果就会出现了。那你说那他到底有没有在吹风呢？因为以我的经验，基本上都跟吹风没有关系，所以我就问他我说那同学你那个感冒之前有没有吃什么比较温热的不用多，比较温性的就好。因为很多人的感冒
尤其是学中医的人，学中医的人真的，学中医或是喜欢中医的人，他们呢很注重养生但是现在的人养生都非常有问题所以呢，这个同学也是，因为他也是新同学，可能不是那么清楚我以前教过的一些观念。所以呢，他就说，对他的养生，可能就是说会吃的，他自己无形中选择的食物都是比较偏温性的，或是热性的食物，温热偏性居多的食物。这样子会导致什么？你一直在吃一个温热偏性的食物，你当然人是容易会上火。那其实这个就会跟你。其实说实在话，这个跟你有没有吹风那个根本没关系。那他就怎么说？他说，我炒菜一定会有麻油，炒菜一定会用麻油，而且一定会放姜。那我们就跟他讲说，你先把这个习惯给改了吧。因为最重要的是什么？其实身体在一个平衡状态的时候，所谓的养生，我觉得真的过与不及都不对。中医是讲究的是中庸、平衡、平和的一个状态。如果你今天吃东西太温或是太凉都不行比如说我吃很多生冷水果，那当然也不行。但是你吃太温其实也不行。只是很多人，尤其是我们学中医的同学啊、病人，他们喜欢中医，他们养生，他们不吃白萝卜，他们只吃红豆，不吃薏仁，然后不吃绿豆，这种就是一种偏性的选择。当你一直在追求比较温性的东西，你身体就很容易会变温热。像说实在话，我自己也会有这样子的一些，也不是迷失，就是一种无形的习惯。像比如说 Q 啊，他为什么会变三黄体质？因为我以前也是会觉得他大便不好，给他黑芝麻啊，或者是说，虽然也不是故意的，但是就会觉得看到凉的东西就会想避开。既然比如说他绿豆汤，我就会觉得选红豆好了。那久而久之，其实他身体的偏性就会往一个比较温热的体质去走。那如果说今天刚好你可能吃东西一直这样子没有去改善，再加上这个同学他其实是上完密集班之后，他是有发现自己是某一个处方的体质，他其实原本已经吃了一段时间这个中药的处方，他觉得身体变好很多。那但是呢，后来他停药了，因为他觉得我变好很多了，所以我停了之后，如果又一直吃温性的东西他就会等于加重了他原本身体的那个桂枝症，所以他感冒又来了。所以我们很常会看到什么？我们吃中药为什么可以治好这一些所谓的感冒症状？因为这个中药它有强烈的偏性，让你身体偏温的地方拉回来，偏凉的地方也拉回来。所以如果说你今天千万不要以为咳嗽一定都是吹风，其实吃东西出问题的更多，真的我们在临床上看更多。那当然这个问题呢，也不是只有学生、非医师学生会这样子，医师学生也会。某一天呢，其实就是前2天医师班上课的时候，有一个同学医师学生就来问我老师，那个我有个病人呢，他原本就是说因为他的那个病人是我以前的同事后来去找他，我请他去找他看，然后他说老师，我照就是之前你讨论过的那个方式，后来我就这样子开药，他开了药之后胃的不舒服那些都好了，然后但是有一些症状没有改善，但是也没变差病人在这个时候他可能会要求可能要再更快的一个疗效。当然在这个时候你要发现去找出那个病人为什么他会得这个病的那个核心的问题我们一般会比较建议是说，他如果是一些彩龙母那些都是跟一些情绪或者压力大有关系，那你可能要关心一下他是不是压力很大，有没有办法去调整他压力的这个部分。如果能配合的话，才会进步的很明显。反正呢，他吃了这个处方呢，进步，但是呢又觉得不够快就对了，有的停滞，有的进步所以但是没有加重。对我来说，没有加重是很重要的，没有加重基本上这个处方应该是没问题的。所谓没有加重，不是说他在意的地方没有加重，大小便都要变好大小便没有变差这个才叫做没有加重。那所以其实我们去检视，我们要去用一个客观的方式去检视这个处方对不对的时候，
应该是要回到这个十问，我们很注重的这个十问里面去看，他到底是变好、变差还是差不多。那这个病人处方其实是适合的，然后呢，他就会陈述说，哦，我有时候还是会偶尔有点咳嗽，偶尔，但是这个偶尔是不是说我持续吃药这一段时间都会哦，就是我比如说吃药已经2个礼拜、3个礼拜，因为他们医院是开科中嘛哈，所以药粉剂量也没有很多。说真的，因为都是这个科中，而且是健保，那其实说实在话。健保真的不要期待有多快的效果，我说实在话，这是真的，因为健保一餐才几克，那个其实没有，我不能说没效啦，就是说以学生告诉我这样子的速度，我觉得合情合理啦，就是说会有进步，但是缓慢的进步合情合理啦，就是以他那个剂量来说。那再来就是说，我们作为医生要怎么样去检视？其实最重要的是什么？第一个，你要先检视你的处方是不是对的。如果这个病人他今天跟你说，我偶尔在吃这个药的时候偶尔会咳嗽，最重要问是，你的咳嗽、你的感冒是从吃这个药开始越来越明显吗？如果不是的话，基本上你的咳嗽跟你的感冒跟药没有关系。好，我们要客观去检视，记得这个很重要，因为医生最重要一个责任就是说你要先开对处方，所以我们第一个要看的是你的处方有没有问题，是不是你的处方造成他的咳嗽。如果这个病人或是现在的一些观众朋友，你们有发现你们的症状是因为从吃了这个药开始，吃1天加重一点，吃第2天又加重一点，吃第3天、第4天、第5天的时候越来越不舒服，基本上你的症状加重就要归咎于是这个处方有问题，这个很重要。但是呢，影响一个人身体的健康与否，不是只有药只是其中一种因素，在你的生活上的其中一种因素，更多影响很大的，尤其是以这种科中健保科中，说实在话，那个药效就那么一点，其实可能是压力的可能会来得更明显，或是说没有休息，作息不好，或是说吃东西，像刚刚说那位同学是，每一餐每一样菜都要麻油生姜，都一定要选温性的东西吃。那当然，以你这样子的一个习惯来说，你去吃药是追不上你把问题加重的那个因素，是追不上的。好，所以我们在检视的时候，医生第一个要注意你的处方对不对，有没有加重，这个很重要。如果没有加重，那这个剂量够不够？这是第二个。再来，如果说这个病人他吃了你的药是假设3个礼拜到一个月好了，我们说1个月有4个礼拜，结果他的感冒呢，可能是偶尔1、2天感冒，然后后来又没有了，比如说第2个礼拜感冒1次，第4个礼拜又感冒1次。像这种不是说从第1个礼拜、第2个礼拜、第3个礼拜到第4个礼拜，随着吃药的状况，他的感冒加重的话，那这样子的话，你要去考虑这个病人他的感冒症状是跟一些生活习惯、饮食习惯或是作息的习惯可能会有关。那在这个时候，作为医师，其实我还是比较建议说，我们的责任当然是开对处方，但是其实我觉得另外一个责任就是说，我们也要协助病人去找出，去重新去检视他今天身体会有这个问题的那个核心的原因，这个很重要，尤其是就我们现在这种都市人就是生活压力比较大的，真的要协助病人，就是说引导他去发掘他的生活上是有一些比如说压力很大的问题。那像这种说真的，我们医生帮不了什么，我们就有药给你剂量到，它有效果，但是会变成什么？比如说这个人他正常健康的人在这边，这个人的体质在这边比较差，你用药他会越来越接近健康，当然你剂量越大它越快嘛，但如果你用一点点剂量，结果你压力还是很大，或者说明天要开会或者要考试，然后这个人压力大到开始想吐什么的话，你吃那一点点药没有什么用，因为它下去的那个力量更大。所以其实我们应该要去协助病人去发掘是不是药的问题呢？还有要引导他发现说，
这1个月吃药下来，偶尔会咳嗽，请你回去观察一下咳嗽之前吃了什么，还有咳嗽之前1-2天就好了哈。之前1到2天吃了什么？有没有吃煎炸辣烤海鲜就是说我们或是生冷水果，一般我们医师会需要忌口的一些食物。如果没有的话，再来看一下，在你咳嗽的前1天或是前2天这一段时间，会不会太操劳，有没有早点睡觉等等的哈。通常你会发现，每一个人身体的那个核心问题，通常只有一个啦。比如说一个人他很爱胡思乱想，他的问题就是胡思乱想。那他如果有一些人际关系上的一些摩擦他可能就会想很多，没有办法睡觉，然后他的人就会比较累一点。那有的人呢就会说啊，我现在已经压力很大，上班族最容易看到，我已经压力很大，我就来点一个珍奶吧那还要就是不要去冰的要甜的那当然就是说珍奶那种糖也不是很好嘛，所以压力已经很大了原本身体的状况已经不是很好，你再去饮食习惯上再去有一些加重的状况，那当然就是说这个是会让这个药效是追不上你加重的那个因素。那所以其实我们作为医生，引导病人去发掘他咳嗽前的生活作息，还有他咳嗽前吃了什么，让他慢慢发现，我只要好像吃了这个就会出现这个问题，让他们发现他的那个根本问题在哪里，让他们去决定要不要去把那件事情给解决掉。这个很重要。所以我们讲到现在就是最重要还是说医师看了，当然我们研讨会其实我也会慢慢再带医师，因为我发现医师也是很多既有观念。现在很多人都很多既有的观念，其实在学经方来说是要丢掉的。比如说刚刚提到那医师学生他也会因为病人说感冒，所以他会开一些辛夷散因为他觉得老师之前那个方 OK， 那我是不是用这个方再加辛夷散这样子当然就说它的效果是什么？前面 OK， 后面又不行了加重所以你会发现当然你现在如果医师看到，应该也检视一下自己用药的状况，也会发现刚开始吃可以，后面就是要调处方，然后调这个好了那个坏了，这个是很常见的一个现象。为什么？因为其实你本身的观念也是不对的。病人说感冒，你跟着就觉得他感冒了，你应该是重新检视他其实现在原本我吃这个处方这个问题，那他应该假设这个病人他有桂枝症，他有没有桂枝症的加重？他今天咳嗽，其实在经方来说，咳嗽除非他真的咳得很严重才会是主症，但如果一般的咳嗽来说，大部分都不是主症。这个时候呢，你应该去注意，反而是他的大小便有没有加重，有可能是因为小朋友最常见，有可能是因为大便便秘的倾向加重了，而造成他咳嗽。你反而要解决是他的一些大小便或是说我们经方比较着重的食问上面的加重的那些问题。当你能客观看出这个病人他的食问是哪一个部分加重，你就会发现其实那个不是感冒，因为大部分的感冒它绝对不会出现什么，我咳嗽加重，我原本有心慌，但是我咳嗽加重的时候心慌变好了，不可能你真的就医师，你真的去问问看病人就知道，你会发现其实大部分的咳嗽都是一种身体体质的加重，就是说你身体体质的那个偏性的加重而造成有痰或是鼻塞咳嗽等等的。那当然就是说这个其实医案上也很多了。反过来说，如果今天你去解决他身体体质的那个核心的问题，他的鼻塞咳嗽感冒就会一起好。所以当然这个医案很多啦，各位去部落格爬文好了啦因为现在讲可能真的太多，但是真的希望各位在感冒这件事情因为不要说各位啦，就是大师也是这样，我老公也是这样子所以他常常会说我感冒了其实他就是昨天晚上睡得比较少比如小孩吵还是什么的，然后还有吃东西比较不忌口的时候，他就会比较感冒，又没吃药所以在这个时候呢，他也会说出那种我昨天可能没有盖被子盖好，或是说昨天好像有点冷到这样子当然如果今天他是有桂枝症的话，被风吹到冷到是有可能的，但是大部分都是本身有桂枝症的人吹到风才会加重开始四肢酸那一些。但是也没关系，如果今天你是医师的话，记得
回到十问，看一下这个十问他体质的问题是不是加重，你会发现，哎，他好像真的体质问题加重。这个时候很简单，你就是照他体质的十问去开药，他感冒一样会好。所以这个是特别要跟各位说。那一般的非医师的观众朋友也是真的希望你们在吃东西上，尤其是我相信你们会来看女巫的话，应该都是喜欢养生啊，那一些，但是要记得吃东西真的不要过于不及，过于不及都不对哦，真的，连我自己有时候现在也会提醒，偶尔有点绿豆汤我也会喝，以前都觉得有点障碍，就是绿豆还是选红豆好了，因为现在那个豆花是不是可以选红豆、绿豆这样子哈，薏仁啊什么的啊，薏仁当然也不错嘛哈，那所以各位可能在吃东西上还是尽量去平衡吧，哈，有一些是说什么黑豆还是白萝卜不能吃的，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太过，所有东西都吃一点，所以像水果，我也不是说水果完全不能吃，是说，如果你身体本身是有问题的，你在吃水果容易把问题给加重，但如果你今天是一个很健康的人，偶尔吃一点水果，其实那个倒没关系。但是记得那个偶尔吃一点水果是在讲的是说，比如说一个礼拜吃一次或2次1-2口这样子哈，那个不会怎么样哈。但是你就不要每天1天3餐这样子吃嘛，那个都是太过的哈。所以各位就是记得，就是说饮食上以后看到一些太凉性的东西，要想一下你是不是都吃得太温呢？好，所以这个是请各位在生活上注意一下哈。其实你会发现，有在注意自己的一些感冒咳嗽前吃了什么之后，会更清楚什么东西可以吃，什么东西不能吃哈。一样回答一些问题哈。吃饭要正常啊，我也很想啊。我看一下老师之前的笔记：发烧、流鼻涕、鼻塞、咳嗽、喉咙有痰、依倦、想睡、四肢无力、活动力差，大多是伴随的副症。主症提到开对处方的话，这些感冒副症会一起好。对，没错。相反的，如果执着在症状来开方的话，这些症状为主，反而开错处方，容易开错处方。这个是真的啦，因为我们自己学生也很多的回馈嘛，其实学生也有发现这一些问题，所以其实还是回到既有观念，因为学校的老师当然教的也是一些，不要说学校老师啊，其实我们从小到大就是会在意感冒这件事情嘛。我为什么比较没有？是因为我从小到大都不知道什么叫感冒。我学医之前，什么西医病名都搞不懂，所以我就直接学中医了。所以像我这种就会学起来比较轻松一点。我都跟助理说，我说我小时候连痔疮是什么都不知道，就是我学中医以前，基本是西医的病名、感冒那些我其实不是很了解，我只知道发烧吧。所以我就直接学中医，所以我就会对那一些什么吹到风就会感冒这些东西是没有这个既有观念，但是我们的确在临床上有发现是，开药开错的时候，他咳嗽就加重哦。但有时候病人他相信你的时候，他就会说，我觉得是吹到风。但是其实医师自己要知道，我有时候也会坦诚跟病人说，我觉得这样子应该是这个处方不合你，那我们是不是再换一个处方啊？还是说你有没有一些症状可以补充给我？因为我问的症状都比较细一点，有时候病人他可能没有观察得很仔细，在出诊的时候我会跟他说，你再注意一下，比如说心跳的感觉啊，还是什么，我会再请他回去观察量化哈，然后下一次再给我这样子哈。所以这样子的沟通下，其实是比较能协助你更了解病人的状况，而且病人有在观察的时候，他自己会有一些重大的发现，比如说他真的会发现说，我好像每一次吃那个煎炸的东西，还是说我每一次吃麻油鸡哈，隔天哇喉咙就很干，喉咙很干基本上就是一个初期的症状加重。再干一点就会怎么喉咙痛啊，再干一点就开始有痰了哦，这个是会生痰的哈，所以各位可以多注意一下这一些部分啦哈。那既然没有什么问题，我们就今天到这边咯，因为我真的得去忙一下再去吃饭哈。那我们尽量就是说一个礼拜会有2次的这个直播哈，尽量会是这样子。那研讨会的话，大家记得报名，就是2月7号。那非医师的朋友尽量报密集班，比较建议啦哈，因为真的
经方不是那么好学，尤其是既有观念的部分要丢掉是很困难的。当然有同学学得很好，但是也有同学学得很不好。那我是觉得各位如果只是为了家里的家人健康或是一些观念的东西的话，密集班其实就可以了。长期班的话，因为学习的时间比较长，而且是比较适合医师就是说。每一次他们学习后会回来再回馈，或是我们会在一些讨论等等的，所以长期班有长期班的好处，但是我真的觉得那个是比较适合医师。那当然就是说，如果你是医师的话，我真的也是比较建议是长期班。你可以问一下我们长期班的同学，因为大家的反应就是说，学习后在临床上运用真的都蛮好的。那我不敢说是我教的好了，但是我觉得是，观念真的还是观念的部分。那还有就是说。医师会学得好，是因为医师有很多的运用机会，他们运用错了，他会回想一下老师怎么说的，然后可以跟我讨论等等的。那一般非医师会比较麻烦是，他观念都有，可是他运用的机会不多，所以他进步的那个程度会比较慢一点。所以当然也有学得好的，就是说。家人可能也很支持可能老公、小孩上面的父母都在吃自己的药，他就变成他运用的机会很多，他的这个练习多几次练习之后，他的开方的那些思路会更清晰，也更有经验所以两种各有优缺点，但是我比较希望是长期班还是以医师为主，所以医师的话请报长期班。那这个长期班的话也顺便说明一下。我们应该是3个学期，但是有可能今年会先上2个学期，第3个学期是金匮要略的部分，有可能是明年，过一段时间之后，因为明年其实我有别的计划，所以最后再说一下，这一次长期班可能会是最后一次，可能我不确定，因为我明年真的有别的事情。今年下半年会不会再开也很难说，因为我觉得下半年开的话，可能只能上1个学期，那干脆是不是就是以后明年或后年再开，还是怎么样？所以各位就是医师自己决定吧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了拜拜。